晚上7点过几分，电闪雷鸣，瓢泼大雨，下大雨啦！雨是突然下起来的，好大的雨啊！暴雨如注啊！现在才晚上现在是晚上7点10几分。你看这雨，哎呀，这下了暴雨降温了，哇！电动车车厢有积水了。这阵雨小了，天亮了一点，但是还在打雷啊！哦，又下大了，一阵一阵的又大了，哎呀，又大了，乌云吹散了，雨小了。小雨，现在成了小雨了。这边云还少，没什么乌云。天黑了，成小雨了，停电了，保重，朋友们。